这个黑森林是真无敌了，你可以尝尝。妈妈带的也是不好吃，但这个我没吃着，给我馋坏了。这个是啊，给我馋死了，这个老能刷着。这人刷好吃。完了吧，我还老不在家，我不敢买。那个买一套就7天还是15天？这个保质期12天。啊，12天。我炸成烟吧。拿2块9，就下。哎呦我去！当有点凉搁里边，搁外放一会儿就好吃，有点好吃。发板。我来一会儿。三哥太帅，就爱听这个，多发点人。嗯，不腻。我能挑回味儿。嗯。